东京烧鸟的起点 Orishiki 的主厨池川也是这里出来的。30年老店，不玩预约，不玩套路，不涨价，一直保持顶级的味道。店里用的是伊达鸡，每一串鸡肉都是全熟，不留一滴血，但是肉很嫩，而且没腥味。想看完整版加烤串细节，点击下方链接进入 YouTube 长视频。我吃过太多东京4分以上各种金牌、银牌、铜牌奖的店，味道还不如这个店。它是人生必去，这个世界味道最顶那一层，真正有烟火气的店。